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22年12月2号，欢迎来到提斯特咖啡学堂。今天介绍美式滴滤咖啡机的运用。可能很多家庭都有美式滴滤咖啡机，因为它的造型简单，价格比较便宜，在购置物品的时候都会搭配送带一些这种美式滴滤咖啡机。滴滤咖啡机如果说能运用好的话，它煮出来的咖啡还是相当不错的。不论是做奶卡，或者说做美式滴滤，又或者说做浅烘焙的单品豆子，美式滴滤咖啡机都是能胜任的。美式滴滤咖啡机它的萃取原理和上一期的聪明滤杯是有相似之处的。它的滤杯下阀门是活动的，分享壶不放到滤杯底下的时候，它的咖啡液是不会滴出来的。因此很多一些朋友在使用美式滴滤咖啡机的时候，往往就会忽略了这个问题。因为投放了咖啡粉，启动了加热开关，美式滴滤咖啡机的水流就会不断的喷洒到滤杯里面，基本上咖啡并没有得到萃取，就已经迅速的流到下壶，因此喝起来的咖啡的口感非常之薄，缺少了咖啡的香气、风味与口感。因为是咖啡粉并没有进行焖蒸与萃取，喝起来它的风味并不清晰，因此很多人久而久之就嫌弃了这个滴滤咖啡机，而并没有继续使用它。那么今天我介绍一下如何正确的使用这个美式滴滤咖啡机。美式滴滤咖啡机有用滤网的，有用滤纸的，那么我建议还是用滤纸，因为滤网长期使用了以后，它的咖啡油脂会粘附在滤网上面，久而久之就清理不干净了。如果使用滤纸的话，那么它萃取完了以后，只需要把滤纸和咖啡渣一起拿开就可以了。美式滴滤咖啡机我们只需要注重的就是咖啡粉的研磨度，还有粉水比例以及它的浸泡时间，这几个是比较关键的。美式滴滤咖啡机在冲煮的时候，我们首先把下面的分享壶拿开，按照预先设计好的粉水比例，先加入凉的水，一定是凉的水，然后放入咖啡粉即可，然后启动滴滤咖啡机的加热开关。当水烧开了以后，它会从上面的喷洒头里面喷洒出热水，注入到上滤杯。在上滤杯达到一定的焖蒸条件以后，我们就可以把加热开关关掉，然后用搅拌棒轻柔的搅拌一下咖啡，并且开始计时。这个计时的时间呢，同样和我们的手冲焖蒸计时时间是差不多一样的，大概20到40秒之间。当计时结束，那么我们就可以把下面的分享壶放到滤杯底部，打开开关。这个时候，咖啡滴滤机的水同时会注入到滤杯，因为有了焖蒸与搅拌，咖啡的浓度相对就比我们直接喷淋的时候要高很多。如果你想喝奶卡或者说比较浓郁的单品咖啡，这个时候我们只需要减少它的粉水比例，或者增加它的焖蒸时间，加大它的搅拌力度，那么这杯咖啡就会非常的浓郁醇
后，如果说想喝比较清雅淡雅的咖啡，我们只需要把咖啡粉稍微磨粗一点，然后浸泡的时间减少一点，或者把咖啡的粉水比例拉高，这样出来的咖啡也能达到预期的效果。这期美式滴滤咖啡机的冲煮要点，除了需要关注冲煮咖啡的几个特点以外，我们需要留意的就是滤杯部分里面的咖啡粉和水必须要进行焖蒸融合，并且搅拌，这样出来的咖啡才会有口感、有风味、有香气。希望这期的美式滴滤咖啡机视频分享能让大家把闲置的滴滤咖啡机利用起来。这一期的视频就到这里，谢谢大家观看。